哎，我们到哈尔滨啦！终于来了。来哈尔滨必须要吃量大又实惠的东北菜。冲啊，老铁们！咕咕咕咕咕咕，都是雪啊！从小到大我还没看过就是冰雪满天飞的世界嘛。啊，正好也是开始拍美食视频之后，毕竟是要吃遍全中国，所以我就想着，哎，东三省前两个省我都去过，唯独还没去黑龙江省。那去黑龙江省必须得去哈尔滨，所以就想着正好也到冬天了，然后哈尔滨要下大雪了。也想着要去吃东北的美食嘛，我觉得东北菜就包含哈尔滨的美食，就非常适合我的口味。就我相信台湾人也蛮适合吃东北菜的，因为东北菜有一些东西是偏咸甜口的嘛。其实台湾很多料理也是偏咸甜口的，所以我一吃东北菜，我觉得非常爱吃。然后我最喜欢吃的是锅包肉，还有川白肉。这两道菜就是我特爱的，我每次都要点。哇塞，又打包了，是来东北不打包不行啊！哈尔滨人民菜量可以稍微小一点吗？然后因为我们都是讲台湾腔可能比较重，尤其在东北，所以大家都觉得说，哎，你们是哪里的？然后有很多路上的路人就听到我们在讲话，所以他们就直接跟我们搭腔说，哎，你们是哪里来的？我们就说，哦，我们是台湾来的，哦，台湾同胞，第一次见到台湾同胞，那我们就聊了起来。所以我觉得挺有意思的，因为东北当地的一些人，他们其实好像是第一次认识像我们这样的台湾同胞到东北去玩，然后他们就特别热情，就说，哎，你们要去哪边玩哪边玩，然后你们要去吃什么，然后就会非常热情的推荐给我们东北话。我就学那个什么哎妈呀，另外的还有就是什么跛棱盖卡马路牙上卡秃噜皮了，应该是这句。因为台湾其实基本上不会下雪，所以对于台湾来说，下雪，尤其是下这么大的雪，还有积这么厚的雪，是一件非常稀奇的事情。包括就是哈尔滨，它有很多的特色的美食，还有包括哈尔滨离俄罗斯很近，所以它有一些俄餐，这都是你在台湾没办法见到、没办法吃到的。还有包括就是它的当地的人们都非常的热情，所以就是我会非常推荐我的台湾朋友来哈尔滨玩。因为我是2004年我们全家到上海定居的嘛，所以其实我很早就来大陆了，然后。我应该说是从大陆还在刚开始发展准备起飞的时候，然后就一路看到建设，然后慢慢起飞，然后发展飞黄腾达，生活品质越来越好，然后文旅发展越来越好，我是见证了这一切。我觉得特别像是一个伟大奇迹的发生，就包括之前淄博，我也没有想过说，哎，我们去淄博拍摄视频，然后结果淄博因为很多的人包括大学生特种兵，还有包括淄博文旅局自己的宣传，然后我们能够参与到这个盛会当中去，然后让淄博这个城市突然一夕之间就火了，这个感受真的是非常特别，我说不上来，我只能说这是个奇迹的感受，非常美好。像我自己的主页上有写，就是我希望用美食来搭起两岸的桥梁，我就希望如果两岸能够恢复到以前的正常的旅游通行，包括各种的交流的话，那对两岸的团结来说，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帮助。我觉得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我希望有更多的大陆的同胞然后到台湾去，然后有更多的台湾同胞来到大陆，然后这样相互交流是最好的。所以我私心真的是非常希望台湾的某一座城市是下一波显眼包，然后有更多的大陆的同胞们能够去台湾玩，然后加深彼此的认识，这样子我们才能真正的团结在一起。